现在人生活压力大，而平常工作时间也长，如果你要面对自己的身体，要好好放松，要找到时间就很不容易了。现在台东市的知名酒店与业者合作，在酒店里头你可以享受到这种从西藏引进的养生技术，让不少台东朋友感受到相当特别。藏针是最近引进来台湾的新兴的保健养生产业，那藏针是透过搭配药包跟精油，那像药包的话它是五味甘露汤，那它精油有成分有当归、肉桂，还有红景天。对，那搭配我们的桶子柏木桶，它本身就是一种珍贵的药材。那用负离子蒸汽，让人达到流汗排毒的效果。那现代人很多时候都没有机会流汗，所以透过流汗排毒也算是一种被动的运动。那透过流汗也可以放松心情，然后让身体机能达到平衡的状态。这种熏蒸的方式据说可以让身体放松，又可以健康美丽，不过还是要实际体验才知道是不是对于自己有好的放松效果。脚还在适应中，不太舒适，那久了之后就感觉脚部都在流汗，然后就是因为脚要滚动嘛，然后滚动随着滚动的关系，就是脚部就越来越热，然后就腰部，目前为止我的状态是肩部以下在冒汗，那额头有一点点微湿，还不错，第一次体验，希望能够常常来。这里提供给大家这特别的放松方式，等你有空的时间不妨体验看看。以上是由记者杨国柱的报道。